这个很热闹哈、哦。那其实一个兰花烛盆在年节的话，会很多红红金金的，你看这很多的装饰品，红的、金的、金色蝴蝶、竹子哦，还有鼠年到了鼠来宝，这样子构成一个年节的兰花烛盆。来那个台北花卉村的君临花坊，它是兰花专卖，因为过年到了，很多人会想看的是兰花。这边是一些年节的兰花，哦，这个很华丽的，很漂亮哈、哦，这个是2800，啊，这个更大株的，哦，这是名花有主，啊，这个小一点的。还有不同花色，这边是软盆单买的，这个是200块，然后这个是两个花梗的是240，那么一个植物两个花梗，再来上面这个是比较深粉红色的是400块，一个特殊色有一点绿色的边缘的这个500，那这个是深橘色340，那是比较大型的，好多兰花哦，上面很多名花有主，这边还有，你看这么多，这个有斑纹的，我觉得很漂亮，这个很漂亮。贵耶，340，这个我好喜欢哦，我很喜欢鲑鱼红色的，这个带一点鲑鱼红，有没有？它不完全的粉红色，带一点肉色，这个400块。哎，它的心的花比较粉红色，然后盛开的话变成带一点肉色，这个我喜欢。后面还有哦，这些都是比较特殊花色，有没有？看很多斑点在这个下方。再来这个也很好看。仙女兰都比较偏绿色、黄色。哦，这里有一个，这个叫什么兰？这些吊饰就可以把它吊在兰花上，增加兰花的喜气洋洋。